随着疫情防控形势持续向好，各类企业逐步复工复产，快递运输网络也基本恢复，为热衷网购的民众安心的宅家在线上逛吃带来了便利。3月6号，记者在河北石家庄走访了几个快递网点后了解到，当前的包裹投递量比以往高了很多，不少快递员平均每天的包裹处理量已经超过双十一。这是我一天的收件量，而且比平常高峰期还要多出1倍多。这是今天的收件量，200多单。春节过后，我们这儿就是防疫物资，量非常大。但是随着现在疫情得到控制，是文件啊、信函啊、日用品啊，增长量非常大。下午3点，一辆装载着大量快递的大货车驶入位于石家庄民生路的顺丰速运营业点。营业点的十多名戴着口罩的工作人员，利用流水线，有条不紊的卸货、消毒、分拣、打包装车，用快递车将快递一件件运往各个小区。该营业点负责人韩学静说，近期快递员都是满负荷运转。把这个快递件到达我们网点以后，我们整个分拣过程二十分钟以后，就所有就已经分拣到每个收派员，收派员会带出去以后给客户送货。由于目前疫情防控的需要，快递从业人员必须执行防护、消杀等流程。记者在位于石家庄新华区上滨城菜鸟驿站了解到，作为快递终端网点，他们已经形成了严格的快件消毒措施。除此以外，他们还一直倡导无接触扫码安心取件，做好快递服务的同时保障消费者安全。点击淘宝的一键取件，然后就信息都推到我们菜鸟驿站系统来了，我们提前给准备好包裹，到时候客户到店以后报名的可直接拿走。记者在现场看到，有不少市民在门外间隔排队等待取快递。于涵介绍说，消费者在支付宝小程序、菜鸟驿站手淘号就能看到分时的取件人数，还可以自由预约时段，避开取件高峰。通过扫码就能一键显示所有带去包裹，还可以帮亲友一起领取，减少不必要的出行。我觉得就这种取件方式很安全、很方便，然后在疫情期间，特别有利于大家的这种防护。